的要求最为严格，日料讲究健康安全的宗旨，烹调的特色着重自然的味道，最终用新鲜成就美味。而占据日料主要地位的各种新鲜海鱼，因为其原产地和稀缺的缘故，必须通过空运方式送到食客的嘴边，这也是高端日料价格昂贵的主要因素。但是在真正的美食爱好者眼里，也只有新鲜美味才是最值得追求的真理吧。严选新鲜食材，料理优质美味。花旗炉端烧重庆店9月17日正式开启，期待您的光临。金科大酒店23楼63901777。他27岁就成为同4连追求者，笑死了。他就是重庆即将走出来的共产党人王烈。9月24日，1点王烈见证震撼献映。接下来是广告专题时间。
事故。